不知道是谁说这个长城车它到不了西藏，来，你跟我出来，被你说中了啊，还真是到不了西藏。我们刚出成都，这会儿到了泸定，前面就是康定，然后现在车子出了大问题。刚才在高速上面80码到90码之间均速行驶啊，然后车子突然咔嚓一下，然后车子惯性啊，差点把我从玻璃甩出去了，头都直接顶到那个挡风上去了，咔嚓一下，就是卡顿了一下，然后车子发动机还是变速箱就咔咔响，好像在有什么东西在敲一样。然后现在给你们看一下啊。老朋友们，就是这种响声啊，现在也不知道这边能不能修啊。老看这里面漏油漏成什么样子的，师傅说是分动箱还是啥？还有分棒也烂了哈。分棒也烂了。分棒也烂了。这个十字轴刚换的。你这个凸轮柱都烧青了，烧青了，红了也退火了，烧红了，油封已经烧变形了，不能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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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只有报废了。它只能报废了，只能换嘛，你换了就能开。这个东西要报废哦。分动箱只报废。这个分动箱3100，传动轴590，刹车分棒295， 1100多。那这车就没必要修了嘛。1195。哦，知道。那就没必要修，这个车我才花几千块钱买的。那就把报废了噻，那你没得必要修，我也建议你不要修了。卖给你们。我不要。对呀。送给我都不要，我拿了没有用。送给你们都不要。送给我都不要，我可以帮你找人来收。好。卖废铁把的。卖废铁。卖废铁能卖多少？这个我不行，这个我就不知道了，不管我的事。好。我可以给你介绍。好。这个结果真的是很糟糕啊！现在目前有2套方案，刚才老板建议是这个车不要修了，然后我想的是2套方案啊。第一个是找一个卖废铁的过来估算一下这个车能卖多少钱当废铁卖了，因为这个车当时没有过我的户，是可以随时当废铁卖了。然后第二个方案就是把那个分动箱油加满，然后咱们继续往西藏拉萨走，能走多远走多远。但是这个修理厂老板不建议走，说后面都是山路18弯嘛，走起来比较危险，而且有可能随时都会抛锚，这样的话就比较危险了。咱们看等会儿收废铁的老板过来给估算多少钱，等他过来再说啊。好了，点个赞。